九个字看懂的都是高人。酒，少喝是享受，多喝需忍受，再喝准难受。色，小碰是快乐，大碰是麻烦，长碰是负担。财，小财是财富，大财是包袱，再大犯迷糊。气，小气是脾气，大气是生气，常生气会断气。名，小了有福享，大了心不静，再大定不幸。食，小吃补营养，大吃损健康，多吃卧病床。睡，小睡去疲倦，大睡费时间，嗜睡有毛病。悟，别等不该等的人，别伤不该伤的心，别掉不该掉的泪，别说不该说的话，别爱不该爱的人。背不动了就看开了，记不清了就放下了，留不住了就舍得了。说得太好了，句句经典，赶紧分给家人朋友们，共享这份智慧和美丽。大鸭杂谈每晚八点，和你一起感悟人生。当你看完此视频，可以有两种选择：第一，无视，就当作没有看到；二，将大鸭杂谈的视频放到您的朋友圈，让更多的人有所感悟，传递这份正能量，给自己和家人积德积福。